锵锵三人行，我知道你们俩都是球迷，嗯，所以想必啊，嗯，这几位仁兄你们应该脸熟啊。我先给你们看一看，这是这两天的大新闻啊。这个你就看出这个人呢，这个前后，每一个就是足球这帮贪官们，哎，每一个都是谢亚龙。你看我开始以为是八个人，他们后来说不是，是两两八个人。你看穿上黄背心之后，明显这脸就显得瘦了。那你看这个人的风采截然不同，哎。现在这不是上庭受审呢，嗯，这个中国足球因为贪污嘛，对，因为贪污黑幕的问题嘛，所以很多球迷很高兴，觉得这回是大快人心。哎，咱们可以看看这个照片，很多球迷在外边，这回不是示威游行的，这回是说庆祝了中国足球涅槃重生，愿中国足球从此崛起。他们认为把这些个这个贪官足球贪官搞定之后，是吧，中国那个游行的不是球迷，球迷就不会这么看，对不对？为什么呢？当然不可能是你抓了这几个人，中国足球就那是过分热心的球迷，我觉得也可能是，对，但是不是一个理性的球迷，因为但是说明他们把中国足球不好的这个原因呢，啊，就像很多人的一种思路一样，都归因于腐败，嗯，是吧？腐败是其中的一个原因，而他们这些腐败，我还很仔细看了他们接受采访啊，什么东西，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以前我们文道兄这个电视里唯一一次这个爆出嘛，就是谢亚龙嘛，当初他是就是当初他是那个官员嘛，就是骂女足，在奥运会的时候骂女足肌肉嘛，叉腰肌，哎，就当时这个不管他是官员，我们也是从正义出发，但是今天他们被这样剃了头，穿了这个黄衣服接受采访，又放那么大哈，我又不懂人权概念是怎么样，我就觉得人家也没判罪哈，就这么样的。这样子反复的播，我反而我这人很怪，我反而现在觉得有点同情了，哎，因为我才有点可怜，因为你知道他们说出来哈，其实数字都很小的，受贿什么一场球就10万、5万、20万打底，太便宜了，就搞定了。这个你讲一场球的出入在赌场上都是几千万上亿的，他们真是拿一点小头，所以就是你以前说过一句话嘛，叫窃什么窃，窃钩者诛，窃国者侯嘛，这些是窃钩者，而且是拿出来宣泄民愤的。你想想看，最近还有个新闻嘛，就这两天爆出来，就是被抓的，现在正在被调查的，就是中国铁道部原来有个工程师，嗯，是负责高铁的，张曙光，在美国有豪宅，张曙光嘛，在美国不是说有个豪宅嘛，那个豪宅换算回来才几百万。哎呦，但是那个地方气死香港人呐！对啊，说是什么千尺豪宅，他那可是3万尺的，就是2900多平方米的豪宅。但那是指的是花园，他实际上呢，那个房子呢，大概合起来就300多平方。徐老师算得细致。哎，对，我看得很细致，因为这条新闻我看完了以后，我相信人家基本上的想法是我们等一下一集的主题了。哦，原来美国的房子这么便宜，是啊，所以几百万，86万美金，啊，就几百万人民币，哎哎，就买了个300多平方的 house， 还有2000平方的花园。不止这样，而且是这个很多网民呢都一个反应，就跟等于像谢亚龙这些被抓之后一样，很多网民都很惊讶。然后留了一句话，就是说：“哎呀，清官呢，原来是贪的太少了。这全国修高铁这么多项目，哈，盖房子就盖了个这么多。啊，而且这就说回足球吧，其实这个贪，我觉得这个所谓的腐败，如果真的是中国足球的一个问题的话，它现在最坏的原因啊，可能还不只是上头这些，它这个腐败是从根的。所以你说，我觉得有点现实感的球迷都知道，抓了这些人，是不是中国足球从此崛起？不会的。”为什么呢？因为你就看我们现在是从小学阶段开始腐败，这个腐败不是涉及到钱，不是涉及到什么，而是涉及到比如说你为了要赢一个区里头的足球比赛，嗯，你造假就已经开始造假，你就可以虚报年龄，名正言顺，对着自己的良心脑子都可以通得过的去作弊。对，所以你如果我们的球员是从小学阶段开始就已经经历重重的造假作弊上去，这不叫从根烂起吗？你要等这些根烂掉的部分要都拔掉，都清理好，从头再来，那得还有很长一段路要走。你讲的正好是我要讲的，就说这个小学，你知道这个北京地坛小学的校长叫杨森，险些丢了这个乌纱帽，还多亏是中国足协去给他讲情。
为什么呢？这跟我们前一阵谈的一个新闻有关，就跟俄罗斯成了丑闻了嘛。俄罗斯伊尔库茨克州的冠军队，这个小学队，前一阵呢和这个不是0-15嘛，给打北京地坛小学队，说打了0-15，当时舆论大哗。你知道现在的这个上级，你一看网上造成这么大的这个声势，这就是严重问题啊！本来是要追究这个地坛小学的校长，你怎么搞出这个事情了，对吧？哎，然后你知道吗？我觉得这件事儿啊非常好玩。这个当时比赛啊，说这个校长就说，本来说俄罗斯方面啊就提出咱们能不能踢的时间长一点。本来定为40分钟，俄罗斯那方面说咱们能不能踢长点，40分钟太短。但是呢，说地坛小学的这个队员呢跑不下来40分钟，所以只好这样。然后呢，这个校长，我说我是看央视有个体育主持人叫张斌的微博里写，说这校长在一旁无奈地说，现在学校里啊早就没有双杠和那个跳箱了，过去咱们还有跳山羊，没有了。他说那个铅球呢，前些年呢砸着过一次人。所以铅球也没了，也取消了。所以他讲的一句话很有意思，说现在我们这儿这个搞体育啊，是以上体育课呀，是以不出事故为原则，你不能伤了孩子。这个哎，所以这次他算出事故了，你知道吗？然后呢，我觉得这玩意儿挺有意思。前不久，昨天我不知道是不是昨天，反正这几天，北京市小学足球冠军队南湖东园小学越野队再次挑战这支俄罗斯球队。然后这个教练就说了，说我们啊跟他们是能够拼的，因为我们赢了这个地坛小学队，赢过30多个球，他们打0-15，赢30多个球。说这支俄罗斯小学队，什么球啊？这支俄罗斯小学队曾经获得西伯利亚联邦区的冠军，我们是北京小学的冠军，我们打我们是一个级别的，哎，我们年龄技术都属于同一水平。结果最后打下来呢，3-7败北，还是输了。但是你知道吗？这个事儿啊，弄得有点大，就是说，左不外乎就是这么一个事儿嘛。但是要追究这校长责任，所以最后中国足协说，我们发展孩子的体育，就是要鼓励这些校长们重视足球啊。所以赶快跟有关部门说情，对，然后就说呢，报道也有错，不是0-15，是0-11。我听着没什么区别，0-11。然后说当时你们媒体是吧？这媒体这帮，就是说出了一个照片，说北京地坛小学队人高马大，比俄罗斯那个队的还高。他说后来调查，你说这事儿调查出来啊，那是地坛小学队唯一两个比较身高比俄罗斯高的两个，全给你们拍下来。不典型，你们只看局部，对不对？我们还有小个子。我想说的是，主要是我们这里政治挂帅。对，现在两个东西哈变得政治化了，一个是房价，一个是足球，就是因为中国人的郁闷啊，这两个最容易骂，一个是实际的，一个是出气的，这两个问题说白了现在是政治问题了，但足球已经不是体育运动了，就是这样。但因为它是个政治问题啊，有时候我觉得变得会更不好。对，比如说我举个例子，我觉得这个地坛小学的校长跟这几个北京小学校长，我觉得挺尊敬的，我挺尊敬他们。尊敬在什么地方？就是说你打这种比赛，你明知道比不过人家，自己孩子40分钟的比赛都打不了这个气力，对不对？但我觉得起码没造假啊，这个比赛。对，是，你是真输啊，老老实实打，老老实实输啊，假赢。对啊，因为你想想看，我们现在北京有钱啊，你俄罗斯西伯利亚那多穷啊，这原来大有手脚可做的一件事，对不对？对。但没造假，老老实实打。老老实实输，如果这时候比如说真的有上级要怪罪下来要追究，那不就等于在鼓励将来大家做这种比赛也造假吗？他们要学叫什么谢亚龙、要学他们的手段，就是前一天晚上安排俄罗斯队进洗浴中心，那是小学呀，小学也去接受人间吗？你这性启蒙早了点也可以把这有点太离谱了吧，也把他们搞得没有力气，也把他们搞定，只需要把他们的俄罗斯的教练请去洗浴中心配合一下，配合一下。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徐老师讲讲最近他去洗浴中心呢、啊？我仔细的看了谢亚龙啊、南勇他们这个就是讲这个情况。有几点我是以前不知道的，他们基本上都是先帮了人
就先打了个招呼，比方说你是一个什么地方的队，你来跟我说说我们快要降级了，我们下一场比赛最好不要输，是这样。然后呢，用的话都是很冠冕堂皇的话，就是你们这次执法啊，裁判要公平啊，啊，执法不能出问题啊，什么？那我呢也就帮忙了，我就闻到如果是裁判吧，我就跟他说这场球啊，有一个队是可能要降级的，千万不能因为你们吹错了让他们降级啊，你们要派一个高水，我特地派你是一个高水平的裁判啊，这个话呢。表面上话是全都没有错的，意思都明白了，然后钱是后来给的，才过了几个月以后赢了，事情成功了啊，几万块拿到家里，他说我不要，哎，他丢下就跑了啊，那我也没有办法。听他们讲的整个这个一段事情哈，没有一点点 professional， 就是我们讲职业的尊严，这一点是一点点没有。我想起一个什么事情，我想起我刚到芝加哥的时候，那个时候我们在一个就是业余有一个教堂的人教英文，一个女的，那个女的她就讲她老公，她老公就是一个医生，但是呢帮美国的橄榄球去做裁判，那个做裁判呢的收入远远抵不上他做医生，他自己有自己的房子，那当然医生多挣钱，但是他橄榄球地位很高，你说橄榄球这个你一天，今天芝加哥队跟比方说华盛顿队比赛，几万美国人看，然后赌盘拉斯维加斯，这个背后牵涉无数的钱，那这些裁判怎么办呢？你就我也见到他，那他真的就是一个尊严，我只能讲书生来讲，他就是我活这辈子我都够了，这个裁判，而且他里边有个资格，我已经做了八年了，重要比赛也让我做了，我这个中间，如果我相信，如果现在就算你奥巴马或者什么参议员跑来说这场球啊要注意啊要什么水平啊，他明天就给你捅到 CBS 去了，他这个尊严，我就觉得中国这个东西，这个坏之坏在就是整个足球这个运动以及它的运作是建立在一个所谓professional， 就是一个专业精神的基础，踢球要有专业精神，执法要专业精神，领导也有专业精神，可是你听他们的叙述的整个关系都是乡村干部，全是同事之间帮忙啊，你这个事情我帮不忙，你一点这个概念都没有。 对，对中国的人情世故来说，这些个精神有什么用？你说的这个专业精神，你别说这个足球有什么用，这个没什么，没什么用。所以为什么我们老说中国足球某程度上是我们很多社会面向的缩影嘛？因为很快的，我们就会看到我们整个中国的学术体制也就会这么烂掉。因为大学不也是这样吗？现在比如说你研究院收研究生，老师开始抄袭，学生跟着抄袭。然后这一大堆事儿，你说专业在哪？哪有什么专业？你设身处地想，那个医生他住在芝加哥，他的房子在街上，他也希望有钱能够有一个花园的房子啊。你在这市区的房子也非常贵的，他不希望他赚钱，他每天在医院看病，早上八点钟就要去了，赚钱也不容易啊。可是他为什么就能够把他那个做橄榄球裁判，橄榄球裁判的衡量尺度是非常非常有讲究的，常常一个球很好的一个 touchdown， 他可以说你是犯规，这个球就取消了，也没有人去，我不知道他们有没有，但是我觉得他们除了钱以外，人除了钱以外总有一点别的东西值得活下去，就是因为他喜欢这个嘛。就我觉得为什么所有的这种，我想归根结底还是这么一个基本东西，人除了钱以外总有什么东西还值得人活下去吧。那我觉得徐老师你说的可能是你的生活问题还不错，这个你知道，我都跟你说没得完了，要为什么我觉得现在就叫可钱症啊，因为啊就生活的不安全感呢，使得每一个人呢捞多少钱他都不够，而且就是过去我提出的治国之策，就是我认为这个要怎么治国，最诀窍的一点呢，要让每一个人因其本职工作得到他收入的最大头。如果这样的话，你看吧，演员也会专心在演技上，对吧，木匠也会专心在才艺上等等，就是你知道，因为现在第一个是他本行他捞不着什么，对，那么 他这个管理中心主席可能就一两几千块的工资，一个月一万块的工资，没错，就你别说这张曙光他那个什么家，那个哪儿是哪个国家，美国洛杉矶，那个豪宅几百万，几百万人家也挑你这眼呢，说几百万，你说你怎么你两千多块钱的工资你怎么能买这房子呢，这是一问就问少了呀。不过这个我觉得还是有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我始终认为啊，体育或者任何专业里面你爱不爱这个东西是很重要。刚刚
你讲那个裁判啊，其实全世界所有职业足球联赛或者这种职业的大的球的赛事里面，像美式足球啊，它里面都是业余的嘛，裁判都是业余。像以前意大利那个光头神判，他也是有名的嘛，他们都有一个自己体面的好的工作，衣食无忧，对吧？对，然后他们呢是爱这个东西。那其实呢，我想强调这一点，就你看意大利，我可以拿意大利来比较，意大利足坛也很黑的，对对对，对不对？前几年才出捅过大娄子嘛，搞到这个尤文图斯要降班嘛，对不对？这他们也很黑，他们黑哨也一大堆，但他不是天经地义。但是他再怎么腐败啊，他没有烂到根的原因在哪？我觉得就是这个国家的人始终很爱足球，没错，小孩就爱踢，你只要有人爱。他就始终会很认真，没错。我觉得中国是怎么回事？是从踢球的，到在学球的，到在判球的，在管理球的，其实大家都不太爱，而且都有。我跟你讲，你讲的特别对。我所以我就觉得咱们中国人呢、啊，可真是啊，占小便宜吃了大亏。就是啊，你这个体育，过去有一个我记得军旅作家还说，他说他到美国两件事，他就觉得这个国家不可战胜。一个他就是说。到处都有跑步的，对，到处都有运动的。他说，再一个就是911的时候，那个最后一架飞机上的乘客，是叫93号航班吧，连他们决定那是到华盛顿那个与这个恐怖分子啊同归于尽，还得投票，他们都是投票。他说就这两条，所以你知道最近这郝海东在微博上还就说啊。说中国别说这个小孩足球，他说篮球、铅球、铁饼是哪样，你一样还是输。他说为什么？他觉得跟家长啊这个理念呢、啊，就是说现在有小学放学后有几个小孩踢球的，有的孩子愿意踢，家长不让，把球就没收了，你知道吗？现在这你想体育课，就像我说校长说的，现在体育课是不出事故为原则。砸伤了一孩子，下回就不能玩这个项目。对，你他没错，就中国人他没错。你知道我最近运动啊，我待会广告之后给你讲讲我体会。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你也知道我前半生都是跟健康为难的，对吧？对，然后就是有病了。我开始戒烟呢，开始这个运动。我常运动的一个地方写着一个标语啊，叫“运动成就自我”。嗯，你知道吧？虽然是特俗的一句话，但是我慢慢开始想到啊，这个吃猪肉的中国人呢、啊，真是不行，你知道吗？就是说，我觉得吃猪肉的不爱运动，是不是？就是哎，有这说法吗？照你这说法，这全球运动冠军都是穆斯林才对。不是，就汉族人呢、啊，你就看啊，我就那天就讲这个魏晋南北朝的时候，就是生活一舒服一点，走路就让人架着走，就是不是就爱歇着。你这就是有名的，就是说，站着不如坐着，坐着不如倒着，你知道吗？他就是你跟那个西方人比，我到伦敦去，到纽约去，我怎么看他们？到处都有人在跑步，他是真心的觉得爱运动。至少他们在地铁上，你会出现这样的情况：有些位置空着，有些人还站着。没错，哎，这个是我开始不明白，他们有的觉得我这很短的路我不坐嘛，我就站着，就这样。对，这个在我们这里不会发生。我就觉得普遍来讲，我国国民的这个生活方式，我现在感觉极不健康，觉得有点时光倒流啊。为什么？100多年前梁启超他们说我们快要亡种了。说中国人要强种，100多年前清末的时候，那帮人讲的就是这个。所以当年有什么广播操啊什么，这是这么来的。你还别说，我现在就觉得当年毛泽东他们就是野蛮其体魄，文明其精神。下大暴雨的时候这个跑啊，我觉得真的，他那句话是我觉得毛主席语录里边这个非常正确的一句话，对，发展体育运动，增强人民体质。他不是说发展体育运动。多得奖牌，为国争光，对对对对，没错，增强人民体质。我觉得这个是他一直游泳，虽然他的游泳另外我们再讲。刚才在文道讲那个，就我真到点子上，他说不爱有一个什么原因啊？就是现在很多管理的人啊，做的这些领导啊，他们的本领很大。他比方说他本来是管石油的，他明年就可以去管足球了，后年呢他一弄不好他可能管交响乐去了，现在发展文化吗？他可能去管交响乐，专业管理、哎、再后年呢他又去做党校了。你到现在这些人呢，他是归组织部管的，他们管来管去，所以他对他内行，过去叫外行领导内行啊，现在没有外行内行之分了。
你知道，所以你叫他，你叫他怎么爱呢？而且我就觉得，就是这个还你说种啊，还跟种有关系。我就觉得咱们就是爱舒服，爱歇着，就是整个呈现出一种体力不足。不是，你看在酒吧里，爱歇着，我们的沙发坐的并没有外国的好。在酒吧夜总会里，中国人都躺坐着，然后甚至又躺着。外国人你看都拿杯酒能站一晚上是吧，一直就站着。他们是先站完了然后彻底去躺。对对对，跟咱们不一样。躺的也是运动嘛，对吗？可是我想强调，就是为什么我还要爱好这个东西，中文其实还是会有，但是只不过现在被消磨掉。我觉得谈中国足球的弊端呢，就是过去这么多年大家谈的都是揭弊，对付什么坏的问题，对付什么毛病。我觉得是时候要谈正面的力量，不只是谈负面的东西怎么消除，正面的东西是爱好，就是嗜好。爱好是所有运动跟艺术之母。对。那但是问题是，今天在中国呢，运动异化成一个就是你专业运动员进入国家体制去拿奖杯去得金牌的东西，跟大部分人是绝缘的。每个城市每个省想的都是怎么多拿奖杯，而不是本省本市的人均的运动时数有多少，对，人均拥有的运动设施有多少，不是搞这个的。但是后者才是我们一百多年来从梁启超到毛泽东一直在讲的东西。没错，而这个是爱好。而且我们的现在的城市建设变成一个，这是已经是一个不能走路的城市。对啊，甚至骑单车也没有。你看我到伦敦去，我觉得那么冷的天，我去的时候十一二月啊，满街都是那个骑着自行车的。对，他就是平常上班呢，自己穿着特种的一身衣服骑自行车，他是故意的，他就是要这样。我在北京你骑自行车，对呀、啊，你在北京你就完蛋，北京你往哪儿走，走就给你撞。接着下来为您播出《珍宝总动员》。